可以再把它稍微改一下，比如说我这个，如果我今天负一它变成稍微 append，也会多一个负一，那这样其实有点麻烦，那怎么办哈？其实这样改法哈，如果按照前面的那个逻辑，我们讲过嘛，这边可以加一个什么，它新增进去，那我当然下面我不要直接 append 嘛，所以我可以讲，如果 if 什么呢？哎，如果它等于负一，所以把这个哈，干脆把这个放到这边来，加一个冒号。然后上面的话呢，干脆让它变无穷回圈算了，坏有一冒号。好，然后呢，哎，这个底下就是，如果当它不等于负一的这个条件，好，这个逻辑为 true 的时候，那我才新增。啊，反之的话，哎，干脆你在这底下加一个 else 冒号，反之的话呢就 break 掉了。OK，意思说如果输入是负一的话，那我就直接让它 break 掉。OK，哎，这样的话。好像似乎会比较简单，当然这不，你如果有其他逻辑更简单的话，也许可以试试看哦。那再来的话，当然底下就不用减一了，好，所以只要看到后面有减一的哈，其实通通可以拿掉了。OK，这个就不用减，因为之前会多一个，所以我这边的话不用减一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另外还有个地方哦，其实可以写一个计算总分这个哈。如果说呢，你不要用回圈逐个逐个帮你累加的话，其实你还可以用一个内建的一个函数叫 sum，其实跟那个 Excel 蛮像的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sum，括弧哈，里面你可以给它一个什么？给它一个串列，有点这个串列有点像哦，跟那个 Excel 蛮像的。Excel 是给它一个范围，有没有？你把那个范围里面的东西帮你偷偷加总起来，哎，这个概念差不多。哦，所以其实有时候我发现那个串列哈，跟那个 VBA 里面那个 range 哈，倒有几分相似，所以我理解有时候把它当一样的东西来处理。好，OK，好啊，这样的话呢，total 也可以算出啊，所以 sum 它你不用累加了，你就直接降也可以哈，啊，最后输出结果应该就 OK 了，那把它执行一下，理论上应该这样 OK 哦，然后再把那个乘积给输入哦，不过输入的时候。这样输入三个，Enter，OK，好，理论上应该这样子三个，应该好，结果应该就没问题。好，这个第一个，第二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待会呢，哈，哎，如果我希望怎么样？因为未来可能输入成绩，假设这样逐一逐太没效率，通常是可能学校已经改好成绩了，然后呢，他会出一个档案给你，那个档案的话呢，其实我们再把它读进来到 Python，哎。再读到串列，再做后续处理，应该会更简单。所以待会啊，第一个，请各位哈，模拟一下。假如说呢，我们学校有增加给一个档案，OK，那我用按在 SRC 上按右键，new 一个什么？new 一个 file。那 file 部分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是国文成绩的话，假如 CH，哦，假设我这边打一个 CH 点 TST 好了，OK，好，复杂没用 TST finish，好，先 new 一个。这个就是国文成绩啊，这边的话，请各位哈，就自己在这边先模拟一下。假设你这边已经输入几个都无所谓了哈，反正中间加逗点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也就是说，在这个档案里面有了这么多成绩。可是问题来了，我这个档案第一个如何读取？第二个啊，最后把它 save 一下，好，OK，把它关掉啊，打开哦，里面就有这些。所以待会的话哈，我们要练习什么？如何把这档案直接开启读取？第二个的话呢，读取之后呢，把它放到哪里呢？干脆就把它放到刚刚这个 scope 里面去就好了。哦，可是要怎么做？啊，基本上哈，非常简单。哦，在 Python 里面读档哦，其实比你想象中还简单。程式大概两三行就可以解决读取档案的这个问题啊，哦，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我刚刚这个。把它稍微修改一下，OK，好，那另外的话呢，就是外部读档，好，所以请各位自行增加一个档案，好，那副档名我们用 TST 啦，或者你用 CSV 其实可以啦，哈，副档名用 TST 或 CSV 其实都可以。那待会我们主要就是说，第一个，如何在 Python 里面哈读取外部档案，第二个的话呢，读取进来之后呢，我们怎么样把里面的逗点切割，并且把切割之后的结果呢，哎，丢到一个串列，这样的话你就不用再输入了嘛，哈。
所以这部分请各位先练习，待会我们再来看外部读档啊。他说，其实读档写档在 Python 里面，我觉得是非常的简单哈。试一下啊，待会我们再针对那个档案的部分呢做说明啊，自行建立了。要不就是说未来可能你有一个外部档案嘛，反正就长这样子啊，你就直接怎么样把它丢到根目底下。不过目前我们是找的是相对路径哦，你不需要说什么 D 冒号斜或 C 冒，不用啦，你就是在根目底下，所以是相对路径就好了。那在 Python 里面怎么开档哦？其实我觉得这个写过所有的程式里面，真的是 Python 开档最简单，因为它真的就两行三行就可以把这件事情解决。OK，而且如果你将来开档之后要丢到资料库，也非常简单。这个后面我们刚好讲，中间通常会先把档案读取到的东西放在串列里面，等于有点像串列就是一个暂存的地方嘛，哦，所以如果你不会串列，说真的，后面很多东西都没办法做了，哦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怎么去做开档？接下来呢，第一个哈，我先把我刚刚的程式先注解掉好了，也许我们先从那个从头写好，如果开档，第一个啦，我们一样要先建一个什么？建个空字串给他，那接下来开档啊，开档在 Python 里面呢，其实就一行程式，f 等于 f 是一个变数名称，哦，这个是档案物件的哈，哦，f 等于什么呢？后面你就是 open，因为我要开档，open 之后的话，跟他讲说我的档案名称叫什么，ch 点 txt 啊，因为在同样的相对路径，所以不用。跟他讲在哪里？如果你假设哪一个路径的话，你也可以用绝对路径哈。那另外的话，后面逗点给他一个参数，就是 R 就可以了。那未来呢哈，就是档案的读取就是用 R，读是 R，写的话就 W。那写的话还有分哦，是复写就 W，一直复写。那如果你不是复写，比如说你读一个要不要盖过去，是加到后面也是 append 的话，就 A 模式。所以基本上哈，你大概知道有三种模式，大概就够用了。OK 哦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它会帮我怎么样，把这个档案里面的东西放在 F 物件里面了。OK，所以前面有个 F 的物件变数哦。OK，然后这个物件变数里面的话，接下来我要怎么样去把那个这个里面的东西放到串列哦？其实你可以把串列放这边，串列等于什么呢？我要把东西。哎，读进来哈，放进去，那怎么样放进去哦？哎，这边的话啊，不，等一下，先放在一个字串好了。S 等于什么呢？F 点之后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哦，那个这个档案物件哈，基本上你要记得哈，至少有三个方法。第一个的话，你可以用什么 read，比如说我要把这里面的这些字帮我读进来的话哈，当然你可以几个方法 read。一个方法，或者是说，你可以 read line，我要读里面什么？因为基本上它里面只有一行，哎，我可以用 read line。另外的话，还有一个叫 read line 加 s，哎，如果里面有很多行的话，read line 是。所以基本上啊，读档哈，大概最重要就三个方法，一个是 read 全部读，一个是 read line，哎，读一行。如果要读很多行，就 read line 是。那目前呢，以这边来看呢，我们当然因为只有一行嘛，刚刚 read line 好，最简单。它读进来的话呢，就会是帮你把什么呢？把这个里面的东西，这些有没有读到哪里呢？读到 S 的串列变数里啊，所以丢进来的话，它就是一个串列。这个串列里面的话，哈，就是里面中间加那个逗点，哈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那我要怎么把它切割开来？因为它基本上是一个串列。那逗点，可是问题，我希望的要能够怎么样把它分开？哎，特别重要，如果你要把它分开的话，并且丢到哪里呢？丢到串列的话，那你可以这样一个 scope。哎，不过其实 scope 这边好像理论上就可以不需要先宣告，因为你第一次丢什么，它就是什么。哎，也许哈，这边不需要 scope 等于什么，把它切开来。那特别注意接下来哈，你可能需要知道哈那个。字串里面有一个方法，叫做有点像那个 Excel 里面的资料剖析，哦，它叫 split，点 split 哈，意思如果你是一个字串，对不对啊？如果你要切割的话，你就打一个点 split，
然后呢，小刮胡里面的话，跟他讲说，哦，请你帮我做什么资料的切割？那切割是以哪个符号为依据呢？哎，特别重要，你就在刮胡里面放个逗点。那他会怎么做呢？他就会帮你把这里面的东西切开来，切开来，切开来，啊，放哪里呢？就帮你放在串列里面了。OK，特别重要，所以 split 之后的东西丢过来，它就会是一个串列。那我把它 print 好了啊，这边先 print，把这个 scope 哈，直接把它 print 出来看一下。OK，这样子，好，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基本上都写好了。哎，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没有我们外部的这个档案，它帮我读进来的话，哎，它就会直接帮我放在 scope 里面了。但是哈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这边可能要注意，有一个地方可能要特别小心哦，因为呢，我们是透过什么 split 这个方法，split 是字串里面切割的一个 function。那这个 function 的话呢，哈，当然顾名思义啊，你切割完之后过来的哦，它不会自动转型哦，所以你切割完之后你会发现哦，前后会有单引号，那表示说它这里面放的不是一个数字哦。而是一个字串哦。如果你将来要做什么加总平均的话，哎，特别重要，你不能直接就拿来用哦。所以第一个哈，请各位试一下，把那个外部的档案刚刚建的这个哈，直接把它读进来。哎，可是读进来之后的话，我把它 print OK 了。那底下的话，基本上哈，我如果还是要输出刚刚的东西的话，那其实不需要改太多地方，这个不用了。所以你刚刚这个哈，total。这个底下哈，这些把它再复原一下。那这个 while 这边就不需要了，因为我这边不用人工输入了啊，我自动就会有一个资料放在 scope，然后哎，这个 in scope 也不用，这个也不用了。OK，所以 total 这个要好，然后总共几个学生哎，那就直接可以输出，然后并且帮我把它 sum。加总在，不过特别注意，因为刚刚哈，我有讲过，这里面的话是字串，所以如果你用 sum 的话，加总，如果你里面都是数字，那一定会出错，所以哦，这边可能就没有办法用什么用 sum 来做，那变成你可能哦，需要一个一个把它，也是这样 for i in range，把它一个一个读取出来，然后呢，让它累加的时候记得怎么样，在外面再加一个 int，刮胡一下，意思就是说哈。如果我要把其中的一个95好了拿过来，我必须什么，在累加之前先把它转成 int，啊，最后再把它 total 起来，这样就 OK 哈。那最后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样如果全部串在一起的话，那我们可以看到有没有？哎，这边底下总共有9位学生，总分加起来平均就算出来了。OK 哈，那这个方法的话呢，就是从外部读档。并且切割放到串列里面哈，所以刚刚请各位就是自行输入程机之后，利用刚刚讲的读取档案哈，读取档其实程式不多，第一行就 open，第二行就是利用这个物件里面有一个 readline 哦，把它读到一个字串，再用 split 切割放到串列，所以关键就这三行。OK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，好，来切一下。那未来哦，其实还蛮多地方哦，可能都会运用类似的方法去读取外部的档案，但是读进来的东西，恐怕你要知道要放在哪里，哎，这一件事情还蛮重要。那当然呢，以在 Python 里面来看哦，大概好像也没什么其他地方可以放，大概就串列吧。哦，如果你不放串列的话，好像没有更好的地方可以放，你放字典 Dictionary。它要 key value，如果你没有那么复杂 key value 的话，哦，那你好像还是得用串列来处理哈。所以刚刚比较重要的部分呢，记得哦，外部读取档案三行哦，这三行可能要尽量可以的话啊，就把它稍微熟悉一下，因为以后蛮多地方啊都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读进来、切割、放在串列、处理完再丢出去。哦，OK，试一下哈。